做一个非常简单的燕麦早餐：2勺燕麦，去核大枣，枸杞，1个鸡蛋，牛奶，放进微波炉。微波炉我定了4分钟，如果想吃溏心蛋的话，可以定3分钟。最后加一些香蕉，还可以再加些零卡糖，健康营养又好吃，大家都快去做。